那华语礼拜我们在1分钟后开始，手机请关静音或关机。又好，PPT 第一首是什么？好，没事，没错，对 ，OK， 各位弟兄姐妹平安，平安。虽然今天天气寒冷，人也比较少，但我们依然要一起来这边敬拜赞美我们的主。我们一起起来唱我们第一首歌，在这里，神的子民。可以聚集，热切期盼遇见你。天要敞开，神的道传遍，因为我们渴慕寻求你。在这里，在这里，耶稣你现在在这里，我相信。我相信喜乐的江河在这里，荣耀彰显奇妙神迹将显明，天上国度降临在这里。我们一起拍手，我们一起聚集在这边，我们期盼遇见我们的主。我们是神的子民，神的子民。可以聚集，热切期盼遇见你。天要敞开，神的道传遍，因为我们渴慕寻求你。在这里，在这里，耶稣你现在在这里，我相信。我相信喜乐的江河在这里，荣耀彰显奇妙神迹将显明，天上国度降临在这里。你的灵在这里，这里就有自由，生命自由运行无止境。山到海，星星坚定不断升起，期待伟大神做奇妙事。在这里，在这里，耶稣你现在在这里，我相信，我相信，喜乐的江河在这里，荣耀彰显，荣耀彰显，奇妙神迹将显明，天上国度降临在这里，荣耀彰显，奇妙神迹将显明，天上国度降临在这里。感谢主，求主的国度降临在这里。主，你已经为我们行了大事。耶和华已经为我们行了大事，他铺张云彩当遮盖，夜间使我光照。耶和华已经为我们行了大事，他在干旱之处使水流成河。我们要欢呼，诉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要歌颂，要欢呼，诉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主耶和华已经为我们行了大事，他
铺张云彩当遮盖。主，我们一生都要走在你的道路中。耶和华已经为我们行了大事，他铺张云彩当遮盖，夜间是火光照。耶和华已经为我们行了大事，他在干旱之处使水流成河。我们要欢呼，我们要欢呼，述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要歌颂，要欢呼，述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他必带领选民欢呼向前，他将列国的地赐给我们。他必带领选民欢呼向前，他将列国的地赐给我们。我们要欢呼，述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要歌颂，要欢呼，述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感谢主，我们依靠你，就能施展我们的大能。再次感谢主，引领我们到你的面前。主，你温柔的圣灵，让我们全心的感受。主温柔的圣灵，让我全心感受，渗透我的生命，赐下平静和安息。你是我心的满足。主，你是慈爱的真理。主，慈爱的真理，你荣光照向我，包围我的身体，赐下平静和安息，让我感受你的爱，在呼召我之处，我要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时，依然扬声歌唱，在呼召我之处，我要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时，依然扬声歌唱。主温柔的圣灵，让我全心感受，渗透我的生命，赐下平静和安息。你是我心的满足。主慈爱的真理，主你荣光照向我们，你荣光照向我，包围我的身体，赐下平静和安息。主，让我们感受你的爱，让我感受你的爱，在呼召我之处，我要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时，依然扬声歌唱，在呼召我之处，我要献上敬拜，
遭遇何时，依然扬声歌唱。在我心都是成为我道路，我的事成为我生命，就在这里献上敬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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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呼召我之处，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时，依然扬声歌唱。在呼召我之处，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时，依然扬声歌唱。在呼召我之处，我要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时，依然扬声歌唱。在呼召我之处，我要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时，依然扬声歌唱。我们一起来做个祷告。主，我们要一生的跟随你，在呼召我们的地方，主，我们要献上敬拜。我们要知道，无论遭遇何事，我们依然要扬声的敬拜你，因为主，你是全能的神，我们一生都要走在你的道路当中。将我们接下来的礼拜交在你的手中，孩子这样祷告，乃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请我们一起继续站立，我们一起来攻读新的诫命。请你要尽心、尽性、尽意爱主你的上帝，这是诫命中的第一，且是最大的。其次也相仿，就是要爱人如己。这两条诫命是律法和先知一切道理的总纲。我赐给你们一条新命令，乃是叫你们彼此相爱。我怎样爱你们，你们也要怎样相爱。你们若有彼此相爱的心，众人因此就认出你们是我的门徒了。请坐。好，接下来进行报告。首先，周报左边下面的公祷事项，大家有空的话都可以为了上面的事项来做代祷。那再来，我们看教会消息。本主日，就是人也比较少，因为我们2位牧师随着圣歌队的退休会前往苗栗。那感谢本主日由陈哲兴神学生所带来的信息。那愿主也赐福引领他与他的家人。第二点，2026年的爱餐认现款，即日起，请直接缴交给英英干事入账。感谢大家支持爱餐的事工。那因为物价的飙升，每周2个就是6000元的预算爱餐，那仍是入不敷出。如果对这个事工有感动的，那就是欢迎持续为爱餐来奉献。那只是那个要注明说是爱餐基金，来方便干事来入账。第3点，请各部各团契要配合缴交。第一个是2025年的年度决算账册，那最晚要在今天以前缴交，那由敬会长老代收。第2点是下主日的1月18前，也要缴交2025年的事工报告，还有今年2026年的事工计划还有预算。那用电子档
并参照去年和会手册的格式。有问题的话，可以再问一下去年的会长或是那个英干事。那第4点，下礼拜1月17号礼拜六2点会召开小会，那3点召开长执会，请长老跟执事留意。再来肢体消息，我们恭喜以轩还有友山夫妇他们的新生儿李恩，那也健康的诞生了。那愿主也赐福他们全家都满有主恩。再来第2点，佑豪执事还有谢玉山姐妹定于3月7号礼拜六上午10点在荣兴教会举行结婚感恩礼拜。那有邀请一节牧师、正道还有本堂的圣歌队来献诗。礼拜后会到经验会馆民权店举行午宴。那为了方便新人安排相关的事项，要参加礼拜还有午宴的会友呢，请到1楼的柜台做登记。再来下面的奉献明细，我们自行查阅，有误的话再反映。接下来我们进行奉献。让我们一起低头来做奉献祷告。亲爱的上帝，感谢你透过今天的经文，透过5饼2鱼的神迹来提醒我们，在你手中没有不足，只有丰盛。即使门徒献上微小的饼和鱼，像我们一样，但你就让5000人吃饱。我们现在也带着感恩的心，将我们手中的奉献，还有生命的主权，也交托在你手中。也求你使用我们的这些奉献，在神国的事工上，让更多干渴的灵魂可以来得到饱足，可以看见你的怜悯还有荣耀。那我们也要用你所教导我们的主祷文来一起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好，今天的圣经，好，记载在马可福音6章30到44节。因为我们的就是有点，经文是对，好。那个又好，他说经文是对的。然后都 OK 好。那我来念。马可福音6章30节的30节，使徒聚集到耶稣那里，将一切所做的事、所传的道全告诉他。他就说：“你们来，同我暗暗的到旷野地方去歇一歇。这是因为来往的人多，他们连吃饭也没有功夫。他们就坐船，暗暗的往旷野地方去。众人看见他们去，有许多认识他们的，就从各城步行，一同跑到那里，比他们先赶到了。”34节。耶稣出来，见有许多的人，就怜悯他们，因为他们如同羊没有牧人一般。于是开口教训他们许多道理。天已经晚了，门徒进前来说：“这是野地，天已经晚了，请叫众人散开，他们好往四面乡村里去，自己买什么吃。”耶稣回答说：“你们给他们吃吧。”门徒说：“我们可以去买20两银子的饼给他们吃吗？”耶稣说：“你们有多少饼？可以去看看。”
他们知道了，就说5个饼2条鱼。耶稣吩咐他们，叫众人一帮一帮的坐在青草地上，众人就一排一排的坐下，有100一排的，有50一排的。耶稣拿着这5个饼2条鱼，望着天祝福，剖开饼，递给门徒，摆在众人面前，也把那2条鱼分给众人。他们都吃，并且吃饱了。门徒就把碎饼、碎鱼收拾起来，装满了12个篮子。吃饼的男人共有5000。经文到这边，我们讲到的题目是耶稣的宴席。我们把时间交给哲兴。好，各位兄弟姐妹，大家平安。又是这段经文，大家还记得这段经文在不久之前什么地方出现过吗？就是我们校长来的那一天，也是这段。然后他讲完之后想说，那我还要改吗？但是我想要把马可福音讲完，所以我还是把它写下去了。我的开场是，如果提到工作，我们会想到什么？所以我趁现在人少，可以反问一下。如果我现在讲到工作，你马上会想到什么东西？薪水很好，谢谢。还有吗？成就很好，谢谢。压力 ，OK， 谢谢。还有什么？很累 ，OK。没有套好，刚刚讲的都跟我们等一下讲的有关系哦。我们会很容易想到平常上班的事情嘛，比方说跟客户啊、跟老板啊开会啊、讨论啊等等的。在座有是修车的吗之类的？就是如果是这样子去想工作的话，我们会想到怎么去解决这台车遇到的问题，对不对？希望可以把它复原好、修好。工作会让我们会投入时间、体力，甚至是金钱、能力、知识等等的，希望事情可以照着我们的计划、照着我们的安排发生，然后重要的是你刚刚说的成果，得到一个好的成果，还不能是不好的成果，要是好的成果。所以，不管是圣诞节的表演，或者是乐团的预备，或者是教会的爱餐、整理教会等等之类的，陪伴社区的邻居们聊天等等，这可能都是一种工作。我的意思是，我们在教会所做的事情也是一种工作，不晓得你同不同意？如果接下来你同意这个问题的话，不知道我们会怎么看待那个付出很多时间、体力、精力、知识来完成工作的自己？如果刚刚我们所说的那些是种工作的话，当然还有个预设啦，就是我假设大家是会投入很多时间、体力、精神去完成工作的，这个问题才成立嘛。你会怎么看待投入这些的自己呢？其中一个，就像大家刚刚所讲的，常常是有我们工作的结果。比如说得到老板、得到客户的肯定，或者是你把那台车修好了，或者是今天教会的每个环节都能够顺利的运作等等。如果这些工作有个好的成果，我们可能会认为自己的工作有价值。但是更重要的是，我们也常常用这样子的方式来看待自己。这个现代的社会也会用这样子的方式来看待我们。当我们的工作没有得到一个好的成果，甚至我们没有能力去工作，就好像卧病在床的人一样，什么事情都不能做的时候，我们还可以认为自己是个有价值的人吗？在座有没有失业很长一段时间的？我想讲的就是那种感觉，你什么事情都做不了的时候，你还会认为自己是一个很有价值的人吗？今天我们来看马可福音的这段经文，一起来思考人的价值的问题。所以在我们讲到之前，我们先一起低头来祷告。亲爱的主耶稣，孩子感谢你，谢谢你聚集我们来到你的教会来敬拜你。
求主你此刻与我们同在，对我们说话，也帮助我们听你所要对我们说的话。孩子祷告都是奉靠主耶稣的名，阿们。在马可福音6章30节，经文说，使徒们回来见耶稣，把他们所做所传的一切都向他报告。经文说门徒们回来，所以门徒是去哪里？水堂考，门徒去哪里？为什么他们会说回来？后面有人试图翻圣经，希望你来得及。在6章8节的地方，耶稣有说其实这边就有人嘛他召集12个门徒，差派他们两个出去，他赐给他们驱逐污灵的权柄。然后在12、13节，经文又说，他们就出去传道，劝人悔改，又赶出了许多的鬼，用油抹了许多的病人，治好他们的疾病。所以30节，他说使徒们回来，就是说他们已经完成这件事情了，回来到耶稣的面前了，他们结束了他们的工作了，回到耶稣那里，向耶稣报告他们做这件事情的成果。这里有个细节，就是使徒这个字，在原文只有出现2次。第一次是耶稣呼召门徒的时候，第二次就是在这里。其他的42次都是用门徒，不是用使徒。这种表达可能有一种暗示，就是用使徒来表达这12个人的身份地位已经不同了，他们已经不是过去那种跟在耶稣旁边那个小学生不是小学生，小小的学生，他们已经变成那个可以受差遣，然后去医治、去赶鬼那种有身份地位的人了，而且他们做的还不错，很圆满、很成功，值得掌声。所以当这12位使徒回来向耶稣报告的时候，就是跟经文说的一样，将他们所做的事、所传的道告诉他。他们的表达可能是这样子：第一个可能是彼得，他就说：“主啊，我跟你说，那时候我进去一个村庄，一大群人就围过来，然后我就开口讲道，教训他们，然后每个人都很安静的听我说。”第二个可能是安德烈，他可能是说：“主啊，我有奉你的名赶鬼，我还有医治好多人，我还有让这个瘸腿的站起来了。”第三个可能是腓利，他说：“主啊，我们已经可以为你的国做大事了，因为你的权柄，我们可以叫人悔改。”这些是我的想象。照我们对经文的想象，我们可以感受到，当门徒和耶稣说了很多他们所做的事情有什么效果，而且是很好的效果的时候，其实是很欢喜的，是觉得对自己满意的，甚至可能会期待耶稣给他们夸奖，不晓得。这种好的感觉可以给人自信，给人一种原来我可以为主做很多的工作的动力，然后让人更加愿意的为主打拼，生产更多的价值。不过，真的是这样子吗？经文在接下来6章35到36节说：“天已经晚了，这里又是偏僻的地方，请叫大家散开，让他们自己到附近的村庄买东西吃。”大家有发现吗？门徒并没有自己跳进去说：“主啊，我来，请给我能力，我来为主做工，让我来喂饱众人。”如果是你，你会这样跟主要求吗？我看到有人摇头，我也不会。为什么我们不会啊？其中一个简单的原因，就是因为喂饱众人，很明显不是一个可以完成的任务，会产生好的结果的任务。我们的在座每一位，就跟这些门徒一样，我们不用煮饭煮到一半才发现原来喂饱这些人不可能。我们一开始就会发现，原来它就是一件不可能的事情，因为我们过去对于工作、对于如何得到一个好的结果的这些经验的判断，就让我们一开始就知道，
这件事情不会产生什么好的结果，它不会完全不会有个可以接受的成果跑出来。所以喂饱众人的这件事情，就变成别人的事情，变成众人自己的事情，甚至变成耶稣的事情。然后在6章37节，当耶稣听到门徒的话的时候，耶稣回答说：“你们给他们吃吧。”门徒又说：“要我们去买200个银币的饼给他们吃吗？”门徒这句话更加可以显明他们是怎么思考的。他们的数学还不错，可以很快的算出要让这么多人吃饱需要多少的资源，然后用钱来表达。1个银币就是当时1个工人1天的工钱，可以买1个家庭大概2-3天左右的食物。所以200个银币就是1个人半年以上的工钱。而且那时候交通是不方便的，也没有什么保存食物的方法，就算是大城市，应该也没有这样子的地方，然后也可以一次放这么多的食物，然后等人来买。所以门徒讲这句话的意思，其实是卖闹了，这是不可能的代志，别乱了。为什么门徒会用计算的方式来思考？其实他们的反应就刚好跟我们的反应一样，我们也是用计算的方式来评估我们工作的结果，从赚多少，要花多少的时间，资源会产生什么价值 ，CP 值如何等等。这些评估很自然会影响我们的意愿，是不是要投入自己去完成那个工作？会影响我们对于这个工作的好坏的结果判断，甚至还会影响到我们对于自己价值的判断。你可以想象，对于一个要花很多钱去看医生、吃药，用很多时间等待身体的复原，没办法找到工作，没办法养活自己或者是小孩的或是父母的人来说，常常就是这样看自己是一个没有价值的人，也被别人看作是没有价值的人。因为用计算的方式，就会看到没有生产出什么有价值的东西。原来门徒的问题，就是我们每一个人的问题。问题就出在我们常常用这种工作、用生产的模式来看待自己，看待所要做的事情，甚至是看待别人。在这里，我们可以提出第一个我们对于经文的反省：我们平常是用什么的标准来看待工作、看待自己的价值呢？甚至是去看待那些达不到这个标准的人呢？一个人会生产出什么有价值的东西，会决定我们对他的判断，不管那个人是自己还是他人吗？当耶稣看见这些门徒回来，听他们报告所做的工作的结果的时候，我感觉耶稣已经看出他们的问题了。所以经文在31到32节就说：“来，你们自己到旷野去休息一下，因为来往的人多，他们甚至没有时间吃饭，就悄悄地上船到旷野去了。”然后在35节又再说一次，这里是野地等等。旷野连续出现3次，好像很担心听的人忘记这里是什么地方。照经文的描写，耶稣听了门徒的报告之后，没有称赞，也没有责备，只有说去旷野休息一下。这个旷野在马可福音就是约翰给人施洗的地方，就是圣灵带耶稣去的地方，就是耶稣受试探、受天使服侍的地方。我的意思是说，马可福音不是只有写去偏僻没有人的地方而已，他是刻意用旷野这个词去连结约翰、耶稣过去他们在旷野所发生的事情，甚至是连结以色列人
过去在旷野发生的事情。什么事情？更重要的事情是，为什么就已经知道没有东西吃，没有时间吃饭了，然后还去旷野这个没有东西可以吃的地方找东西吃？为什么？我想耶稣的策略就是，因为旷野对人来说，就是没办法继续用工作、用想要生产什么价值的模式来生存的地方。就是因为旷野什么都没有，没有水，没有食物，没有人居住，只有土和沙，除非你想要吃土，没有啦。这个现实可以变成一个镜子，反映出自己是个怎样的人。在这种什么都没有，没有办法还想要用生产出什么有价值的这个模式，只能感觉到自己很没用，人才有可能看见自己原来是这么的需要用生产什么来证明自己的价值。旷野让门徒和我们看见一个困境，原来我们人这么的不愿意，没有办法生产出什么，这么的不愿意。同时我们也要知道，在这个什么都没有的处境，也是人跟上帝最亲密的时刻。我们已经知道以色列人在旷野40年，他们每天领受上帝的供应，看到上帝的同在，和上帝同行。所以旷野虽然是困难，是挑战，也是跟主亲密同行的时候。和上帝同在，和上帝同行又是什么意思呢？我们知道以色列人在旷野，他没有依靠自己生产出什么，他们只有每天相信上帝的话，去领受那天他们足够他们那天要吃的东西。施洗约翰来到旷野，他们是要施洗约翰来到旷野是为了替人施洗，所以非常明显，人去旷野找约翰，不是因为约翰那边有什么东西可以吃，也不是因为想要去证明自己的价值。人去找约翰，是因为知道自己不配，想要脱离自己的过去，所以用悔改的心去领受洗礼。同样，耶稣在旷野受试探，领受参与在圣灵的引导，他不是用证明自己的方式赢过撒旦的试探，而且还是接受天使的服侍。所以从以色列人、施洗约翰跟耶稣这3个画面，我们可以看到，上帝和人同在、同行，意思是人可以不要用什么生产的方式，用想要证明自己价值的方式来生存。相反的，人可以是领受的，而且这种领受也不是躺在那边什么事情都不做。以色列人有去捡玛纳，人有去旷野受洗，耶稣有接受圣灵的引导，进去旷野住在那边。领受上帝的同在是参与的，在旷野中的参与，让人看见原来我们人可以不用生产出什么，而且那个不用生产出什么的人，也是上帝的子民，是上帝的儿女，可以跟上帝同行的人。在这里，我们可以提出第2个对经文的反省。不知道我们生命中的旷野是什么？你正在旷野里面吗？还是你现在手上有很多丰盛的东西？如果没有了这些东西，我们可以接受自己那种觉得自己很没有用的感觉吗？可以吗？我们是否有愿意相信上帝的话，看重自己在上帝眼中的价值，参与在上帝的同在，用参与而不是用生产来看待自己的工作和服事，对你而言会有什么不同吗？接下来我们继续看经文，看经文怎样表示
参与在上帝的同在，以及耶稣怎么解决门徒的困境。在37节，耶稣说：“你们给他们吃吧。”这句话的原文只有4个字，其中有个字是多写的。如果没有写出这个字，其实意思也是通的。那如果写出来呢，通常有个目的，而且是一个很重要的目的，就是强调，特别的强调。好了，现在是大家的时间了，请猜猜看是哪一个字？经文想要强调什么？是你们，还是给，还是他们，还是吃？不是耶稣说，你们给他们吃。经文强调的是哪个字？瞎猜。他们，刚刚说你们，还有吗？给，吃。好，公布答案。上一堂有人答对哦，是你们。是你们，不是给，不是他们，也不是吃，就是你们。我们回想之前门徒向耶稣报告的时候，那种想象。当这些门徒说：“我为主教导人，我奉主的名，我为主做工，我是主的门徒”的时候，耶稣就故意接着说：“架稿，不然你们给他们吃吧。架稿当是我家的啦，你们给他们吃吧。”耶稣用门徒的模式来回话，然后让门徒撞墙、弄壁，来显明门徒想要用生产出什么的这个模式。我的意思是说，如果我们跟门徒一样，用生产的模式来思考，我们可能就会听成耶稣要我们生产出什么吃的东西，然后我们就认为这是不可能生产出来的。但是，如果我们是用参与的模式来思考，我们就会看见马可所强调的“你们”，是耶稣在给众人吃的时候，门徒所站的位置。什么意思呢？第一个，因为当门徒回答说：“我们可以去买20两的银子给他们吃吗？”我刚刚是200个银子给他们吃吗？的时候，耶稣是说：“你们有多少饼？去看看你们一共有多少饼。”耶稣不是要门徒用生产的模式去准备、去烦恼、去将没有的东西变出来。耶稣要他们看的是什么？是他们有的东西。是他们有的东西。生产让人看自己没有的，参与让人看自己有的。第二，在41节，经文继续说，耶稣拿着这5个饼、2条鱼，举目望天，感谢上帝，然后擘开饼，递给门徒，门徒就分给大家。同样，他把2条鱼也分了。我们有看到吗？耶稣不是直接把饼给众人，耶稣是把饼给门徒。这些门徒本来是受耶稣的差遣，可以教导人，可以医病赶鬼，可以为主生产出很多的价值。现在，他们的位置是站在耶稣跟众人的中间，成为一个分饼的。让众人吃饱，不是门徒生产出来的结果，但是借着门徒的参与，众人和门徒都吃饱了。门徒从耶稣的手领受到食物，然后参与在这个分配的过程，来完成耶稣所说“你们给他们吃”的意思。所以，你们给他们吃这句话，耶稣同时指出门徒的问题，也发出了个邀请跟挑战，要门徒来参与在耶稣所要做的工作。我的重点是耶稣所要做的工作。第三个，更重要的是，我们要知道，耶稣其实不用别人帮他来分食物。我的感觉啦，他不一定需要有人为他分配。需要有人为他参与在这个分配的过程。
这件事情对他来说意义可能不是很大，可是耶稣还是这么做了，他让门徒参与了。对参与的人来说，这个意义完全的不一样，因为在这个分配食物的过程，在分配食物的时候，人会知道这个工作的结果完全不是出于自己，是耶稣。同时也会知道自己的价值不是因为分配了多少的食物，或是把这个食物分配的多好，自己的价值是在于他所站的那个位置，是耶稣让门徒所站的这个位置，发挥人一开始想都没想到的成果。这也让我们看见，生产借着一个好的结果来判断人的价值和意义。那参与呢？参与本身就是意义，因为意义的源头在于上帝。所以，我们可以来提出今天对经文的最后一个反省：我们有愿意接受耶稣的挑战和邀请，参与在他的话里面吗？我们是怎么看待我们所参与的那个位置？如果要套用刚刚的诗歌的话，那个呼召我们的地方，而且让耶稣成为我们所做的工作的意义和源头。在那个我们所参与的位置上，我们可以做成的事情是什么呢？或者更正确的说，上帝要做成的事情是什么呢？不晓得在座有没有人参加过国宴，总统邀请的宴席，有吗？有人点头，真的假的？有，参与过国宴，哇！那等一下你可以回应一下我讲的有没有正确？我没有参加过。受邀参加这种宴席，表示你有个特别的身份。我的意思是说，一个人本身拥有这种身份，基本上就是国宴邀请的对象，是吗？它比较不像是你要做什么事情来证明自己有参加那个宴席的资格。参加国宴的人，因为他们的参加，就让这个国宴本身显出价值，不是因为他们带了什么礼物去，或者是说他们带了什么菜色去。在今天的经文，耶稣的宴席没有高级的饭店，没有华美的衣服，只有旷野。但是这位分饼的主，不是一个国家的总统而已，他是创造天地的主。他拿起饼，祷告，分给众人。那个时刻，那个地方，就是上帝国的国宴。参加的人的身份是众人，是每一位愿意的人，而且在座的你我受邀在这里，不是因为我们带了什么有价值的东西，也不是因为我们生产出什么有价值的，是因为他认识你，认识我，是因为他想要喂饱你，喂饱我们。耶稣要我们参与在他的国度，这种参与就是耶稣对我们人在生产中的解救，这就是福音。不晓得这个福音有吸引你吗？让我们一同低头来祷告。亲爱的主耶稣，还是感谢你，谢谢你对我们说话，也谢谢你让我们看到我们在这个现代社会中无法靠自己挣脱的困境。求主你帮助我们，用参与的方式来思考你在我们身上的工作，以及你自己所要做的工作，让我们摆脱用生产出什么价值来判断自己的模式，让我们在你的福音里面经历你带来的自由。谢谢你，孩子祷告都是奉靠主耶稣的名，阿们。我们一起起立来唱回应诗，回应今天的经文。
主温柔的圣灵，主温柔的圣灵，让我全心感受，渗透我的生命，赐下平静和安息。你是我心的满足，主慈爱的真理，你荣光照向我，包围我的身体，赐下平静和安息。我感受你的爱，在呼召我之处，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时，依然扬声歌唱。在呼召我之处，我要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时，依然扬声歌唱。在我心都是成为我道路，我的事成为我生命，就在这里献上敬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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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呼召我之处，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时，依然扬声歌唱。在呼召我之处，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时，依然扬声歌唱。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交通和保守，常与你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阿们。我们一起来唱最后一首歌，那天，拍手。求你使用我，哦主差遣我，使被掳的释放，瞎眼的看见，叫那受压制的得自由。大声说，大步走，带着主所赐的力量。勇敢地面对每天的不一样，每样走回家，有主同行，我不害怕，我要去传扬，每天都说，哦哈利路亚，我哦我哦我哦哦，我哦我哦我哦哦，我哦我哦我哦哦。我哦我哦哦，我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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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哦哦，大声说，嘿，那步走，嘿，带着主所赐的力量，勇敢地面对每天的不一样。走
手回应。嘿，有主同行，我不害怕，我要去传扬，每天都说，哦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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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今天掌声、荣耀都归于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好，礼拜到这边结束，大家可以下去交谊请安，还有今天还是有爱餐，可以。